人们，印巴停火。昨晚半夜在克什米尔又传出多次爆炸声，并且昨天印度还出现恐慌性的抢购囤货。5月10日，双方仅宣布停火过去几小时，就在克什米尔地区再次传出了爆炸声。有消息表示，巴基斯坦防空部队在白沙瓦机场附近击落一架印度无人机。随后，印度防空部队也表示，他们拦截了巴基斯坦的无人机，并且昨晚出现多次爆炸声。很明显，这场突然的停火协议来得太草率，印巴局势仍然不清晰。阿三外交秘书唐永胜表示，是巴基斯坦违反了双方达成的停火协议，印军被迫对巴方进行反制，并敦促巴方正确认识局势，立即停止相关行动。阿三还是一如既往的自信，还叫别人正确认识局势，好像之前的多次交火是巴基斯坦输了一样。多架阵风和苏30战机被击落，还有昨天的巴基斯坦枭龙战机发射高超音速导弹，摧毁印度部署在阿达姆普外的 S-400防空导弹系统。这么多事实，阿三是不是想着只要自己不承认，就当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？巴基斯坦的新闻广播部长也发表声明，巴基斯坦不会有任何违反停火的行为。阿三所有此类报道都是毫无根据。双方在克什米尔防空部队的开火，巴军只是保留自卫权，是他们先发现印度的无人机来袭，才发动无人机回击的。猴哥只能说，印巴停火协议有点像是技术性停火，阿三可能想制造舆论战，实则背后暗流涌动。就在昨天早些时候，阿三国内出现恐慌性的抢购囤货，民众的反应是最真实的。许多靠近巴基斯坦边境的居民开始大量囤积食品杂货、药品和汽油。旁遮普邦一些城镇出现恐慌性抢购，不少人连夜乘坐火车轮船前往安全地带，火车站和码头全部挤满了逃命的民众。很明显，民众已经感觉当地很危险，军队已经无法保护他们。咱们就持续关注吧。如果阿三不及时认清自己，选择接着奏乐接着舞，那么老仙下凡也救不了他。我不吃饭的，我继续撅炭。